台湾在鞋子代工的方面闻名世界，鞋子制造出来之后，需要透过精密的测量之后才可以出货。而目前代工厂的检验流程都是由国外的品牌商派来进行测量，若是不良率高于一定值，就需整批退货。所以代工厂方面希望能在正式测量之前，能够自行检验过，以减少退货的几率，并配合适当。但是生产鞋子时，外观与内部的尺寸会因拉伸、热变形而有所不同，所以以外观尺寸作为检验的标准并不恰当。需要量测的是鞋子的内部长与宽，如右图所示。所以我们依据厂商需求的不同，做出2支量具，一支量具只能测量鞋长，而另一支量具则是能测量鞋长和鞋宽。